哎，你好，我是南门市场的会长，我姓王。我当会长大概有十几个年头了哈。从小以前哈就在南门市场长大，因为我父亲就在这里做生意，我是这里出生的小孩，所以在市场里面跑来跑去，觉得又湿又滑，暗暗的，然后又有点脏乱。啊，那时候我的想法是，我很喜欢去百货公司，因为去超市，因为什么？因为里面干干净净的，商品摆列很整齐。我相信传统市场应该真的可以改变，我相信传统市场的东西不会比超市还差。当初我有这个理念，然后我就去找里仁的议员，他也协助我去市府还有市场处去周旋，然后很顺利就叫到要到这个预算。我也很认真的把这个工建完，让市场变得很漂亮。人家就说，哎，南门市场好像百货公司一样，那时候听在心里面真的很高兴。当然郭昭妍就是里仁的女儿嘛，她是她接手接棒，然后从她接棒以后，发觉她，哇，这个小孩子高高嘛哈，她跑得很勤哦，一天行程二三十个她照样在跑。我知道她的毅力从哪里来，我也搞不清楚，每场都去服务，每个议员会刊跟人家协调最多的就是她。市府的那个咨询里面看她也是经常在咨询市府，我是觉得她真的很辛苦啊，一个人好像搞得两三个议员做的事那么多，然后看他又瘦又每次来有点憔悴又累这样子哈，真的很不舍。我看他每天都在做服务案件，到哪时候才有真的休息的时间？我们在108年之前哈，有在讨论说我们还是旧市场，要新市场的时候，中继市场还在建。我们进来以后发现有一些缺点，就是水沟太窄啦，哦，那时候就是他帮我们争取要加大，还有在那时候哈。那个捷运局哈，站那个我们新的大楼里面，哦，站的比率太高了。透过郭昭妍去跟他协调，因为整体的压缩让我们市场摊位进去会变成跟他很小很小，几乎没有办法营运。然后他去帮我争取，然后捷运局也退了800多平方米，这是事实哦。他去争取，嚯，郭议员的说服力真的很强，所以我真的很佩服他。进来这里有一些小缺点，他就是跟市场出去周旋，尽量去改善。我是觉得他是一个真的是对市场来讲哦，他是一个敬业型蔡其爱议员哦，敬业呢。王全福大哥实在是一个非常好的朋友，那也是一个非常棒的会长。那他市场里面有一些大大小小问题，只要涉及到市政府，包括里面的用水用电的问题、中继市场啦，还有未来市场改建。那其实他是一个很好的人哦，对我也很好，看到我都会说我太瘦了，说我太认真了，然后都叫我要多吃一点。然后每次去他们市场，他们的这摊上朋友就常常会东塞一点东西，西塞一点东西给我吃，就让我感觉到非常的温暖亲切哦。所以这个南门市场真的可以说是我的好朋友啦。那我也很爱来南门市场买菜。这个南门市场毕竟时间久了，就有一些内部的空间环境设施需要改善。遇到南门市场要改建了，那改建就有中继市场寻觅的问题。所以那时候中继市场刚开始，市政府要安置在坦白讲很不好的空间，所以我们就跟着这个王会长一起并肩作战，那总算争取到好的一个中继的处所。可是那个中继地虽然找到合适的地方了，他的规划又不符合摊商的需求了，我们又办了会刊跟协调会，解决了一些排水问题啦或空间规划的问题哦。南门市场的美食其实是非常有名的，可是如果他的环境规划、空调这些都不好，对不对？那这样也没办法给消费者一个很好的饮食的环境嘛。那所以呢，我们就跟这个会长一起努力，二楼那个地方怎么样把它规划得更能够让大家在那边吃的很舒服很开心，然后也有这样的一个空调，然后不会一边吃边流汗，然后也让他们能够这个动线方便。这个是我们跟会长也是跟市政府做了好多的协调的。其实我现在自己也常去那边买东西吃，所以说还有很多的问题需要继续的努力。所以在这边跟大家讲，给我们一个加油，让我们可以给你一个更好的南门市场。